公交上9。Hello， 教练，我想学摩托车。杭州的。对。啊。你认识我？眼睛还有点印象的，瞬间还能有一点。对，录一下，知道了你过来。太热了，太晒了，我得把全副武装。对呀，你全副武装过来了，我怎么知道你？不太好，3号车上面有钥匙。3号车上是吗？回归的好。好的。26号，昨天考的理论，对，2轮的。他叫我骑3号，好，我就来骑3号了。其实我会骑，只是还没有考上驾照。那我们来骑8档、1档，这里是起步 ，OK， 走，2档。这里是单边桥，进入我们的桩考。桩考就是绕桩哦，这个绕桩。好，绕完桩之后，它来回要绕2遍，我得再绕1遍回去。好，前面这里是上坡，这个地方要停，对，停9到10秒。好，走，这科目2就已经结束了。到科目3，这里开始打左转向灯。哦 ，sorry， 科目3在这个地方。好，先进入起点，起步准备，画空档，倒刹，下来，绕一圈，这里一圈，这里一圈，这里走1遍，捏手刹，上车，咋来着？我忘了。骑脚程，画1档，左右环视，画1档，起步。2档，点刹，左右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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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点刹。好，这里是路口左转弯，左右看，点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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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右边，左右看，点刹，左右看，点刹，左右看，点刹。好，然后这里是最后一项，左右看，点刹。停播报之后，停留2到3秒，变道，画3档，加速到过了顶点这里，停止之后直接熄火，等待成绩。OK 了吧？电动，其实就考试结束了，可以走了。